飞6代机作为高速高机动、全向隐身的空优战机，除了采用了视觉上不易辨认的可变几何边条，还显而易见全球首次在有人战机中采用全动翼尖这一颠覆性设计。其是一种融合气动优化、隐身控制和智能材料的尖端技术，旨在彻底改变传统机翼的控制方式。我们知道，6代机为了拓展飞行包线和强化全向隐形，普遍取消了平尾和垂尾，而这两者占据飞机结构重量15%以上，其空气阻力占据飞机空气阻力的30%。同时采用了基于双三角翼或者大边条兰姆达翼的涡流增生、分布式操纵面主动射流和矢量推力等技术。不过无尾飞机在进行机动飞行时，气动力和力矩呈现显著的非线性特征，三轴力和力矩耦合严重，且面临偏航控制不足、滚转稳定性差和大迎角失速风险。为保证飞机在全飞行包线的飞行可控，并能达到满意的飞行品质，不仅要弥补失去平尾、垂尾后的安定性，而且还要获得较高的机动性和敏捷性。传统的气动操纵面已经没有潜力可挖，寻找合适的操纵面配置就是6代机的核心挑战之一。为此，成飞6代机采用了完全不同于 B2 和 B21隐形轰炸机的创新的开裂式阻力舵，沈飞6代机则采用了颠覆性的全动翼尖，而美国 F-47则重拾压翼，是否采用了其他创新的操纵面则不得而知。我们知道，空气动力学家们很早就把目光投向不起眼的翼尖。19世纪末，德国滑翔机之父奥托·里林塔尔通过观察鹰隼的翅膀末端的上翘，推测这种形状可能用于减少飞行中的能量损失。他在著作《鸟类飞行航空》的基础中首次提出翼尖气流旋转的猜想。1910年代，英国工程师兰彻斯特在低速风洞中观察到机翼后方存在螺旋状气流，他将这种现象称为尾涡，并猜测其与升力生成有关。直到1918年，现代流体力学之父、德国空气动力学家普朗特首次用数学证明，机翼的升力分布会导致翼尖处的高压差，下翼面高压气流绕向低气压的上翼面，这种压力差必然产生旋转的涡流，并从翼尖向后延伸，形成涡旋面。两股翼尖涡向后延伸，与机翼中部的附着涡相连，这种涡流会改变机翼周围的流场，增加阻力，尤其在低速、大迎角时影响显著，诱导阻力占总阻力50%以上。这一模型清晰解释了诱导阻力的成因。当然，普朗特更重要的贡献是提出边界层理论、薄翼理论和大展弦比机翼的升力线理论等，同时把理论和风洞实验技术结合起来，奠定了现代流体力学的基础。特别值得一提的是，普朗特唯一一位女学生，1938年赴德国哥廷根大学留学的陆世佳博士，她正是中国近代流体力学的重要奠基人之一，专攻湍流理论。回国后成为北京航空航天大学创立者之一，极大推动了中国空气动力学的发展。普朗特还有一名学生，就是大名鼎鼎的西奥多·冯·卡门，他对超声速和高超声速气流表征以及亚声速与超声速航空航天器的设计产生了世界级重大影响，而他也正是钱学森、胡宁、郭永怀、林家翘在加州理工学院时的导师。普朗特、陆世佳、冯·卡门和钱学森的学术传承，堪称20世纪科学史上最伟大的师徒链条之一。普朗特提出的翼尖涡流理论对二战期间战斗机的机翼设计产生了重要影响。椭圆形的升力分布可以最小化诱导阻力。德国梅塞施密特 Bf109从 B1测试机的斜切翼尖最终进化为 F 型的椭圆的翼尖，还在翼尖加装小型垂直端板，抑制涡流扩散。英国喷火战斗机采用椭圆形机翼，升力分布接近理想状态，机动性和爬升性能优异。不过当时椭圆形机翼的制造工艺复杂，战时生产成本偏高。美国 P-51野马则采用简单的方形或斜切翼尖进行翼尖修形，虽然不如椭圆翼高效，
但更容易生产。普朗特的理论还表明，高展弦比机翼能降低诱导阻力。例如，美国 P-38闪电采用双尾横高展弦比设计，高速性能优秀，在测试阶段即成为美国第一种飞行速度超过640公里每小时的战斗机，其还远程奔袭970公里，击落了由6架零式战机护航的山本56乘坐的30贝对轰炸机。进入喷气飞行时代，随着飞机速度提升，翼尖涡流极为强烈。大型飞机在起飞和着陆时，左右机翼会产生2个很大的尾涡。对后面跟进的飞机而言，这种尾涡需要2至3分钟才能减弱到安全的程度。比如美国航空587号空难，空客 A300因进入前机波音747的强翼尖涡流，加之飞行员过激的尾流改出操作，导致能承受90.7吨压力的垂直尾翼过载而断裂，共造成265人遇难。所以对翼尖涡流的控制一直以来都是空气动力学家们的目标之一。NASA 的空气动力学家理查德·惠特科姆开发了现代翼尖小翼，其阻碍了机翼下表面高压气流绕过翼尖流向上表面的绕流，减少了翼尖涡流的强度。通过调整翼尖小翼的角度和形状，它还能产生额外的气动力，在增加机翼有效展弦比的同时，提升机翼的升力系数，降低诱导阻力，进而提高飞机的燃油效率和飞行性能。一稍小翼能使全机诱导阻力减小20%至35%，相当于升阻比提高7%。但翼尖小翼和水平的机翼的转角处容易形成不利气动干扰，处理不好会带来额外阻力。波音737NG 上的翼尖小翼与机翼圆滑对接，减少了不利气动干扰的影响，同时略微外倾更加有利于产生升力，号称在长途航线上可以降低油耗4%。由于翼尖涡流具有很大的横向流动速度分量，小翼的纵向局部真实速度降低，容易进入失速，大大降低小翼的效果。所以波音737 MAX 的翼尖小翼则同时向上和向下延展，进一步减少翼尖涡流，降低翼尖小翼失速的影响。惠特科姆还提出了极为重要的跨音速面积率和超临界翼行的理论，人类遂进入超音速飞行的新时代。超音速飞机普遍采用大后掠翼，后掠角一般超过45度。在超音速飞行时，气流流经大后掠翼，其速度方向会发生改变。迎面气流会按后掠角分解成垂直于机翼前缘的法向分量和平行于机翼前缘的展向分量。展向分量不产生升力，且能干扰翼尖处上下表面气流的绕流，从而减轻翼尖涡流的强度。诱导阻力在全部阻力中占比降至10%至20%。激波阻力成为飞机飞行的主要阻力之一。超音速飞行时，小小的翼尖同样大有用武之地。比如3万米高度3倍音速的战略轰炸机 XB-70女武神采用了压翼加大后掠的三角翼加折叠翼尖的气动布局，在当时完美体现了超音速飞行中涡流控制、激波阻力优化与升力增强的平衡。亚音速阶段，大后掠三角翼能有效延缓翼尖失速，压翼和三角翼的涡流会分散翼尖涡流。超音速阶段，涡流影响减弱，大后掠三角翼的主要作用转为延迟激波形成。XB-70的65度大后掠角虽然适合超音速飞行，但会导致升力中心后移，低速升力不足，起降性能恶化。XB-70的折叠翼尖在低速起降阶段，翼尖水平展开增加机翼的有效展弦比，提升升力效率。在低空低于 1.4 马赫超音速飞行时，翼尖下折25度；在高空的 1.4 马赫到3马赫的飞行速度区间，翼尖则进一步下折65度。折叠的翼尖除了能够降低15%的诱导阻力和激波阻力，还增加了总垂直面积，替代了一部分垂直尾翼的工作。而我们知道，传统垂尾在3马赫高速下效率会明显下降，所以折叠翼尖极大增强了高速下的横向稳定性。
同时翼尖下折后与机身形成闭合升力体，将机波能量转化为额外升力，形成可控成波体，使得整机在展弦比变小的情况下，反而最大增加了30%的机波压缩升力。此外，通过将翼尖在不同速度下进行折叠的变形策略，可极大地降低高速状态下整机压力中心的变化量，从而降低飞行器的其他的操控压力和代价。XB-70 首次实现飞行中翼尖形态主动调节，不过其是人类历史上体积最大的气动调节装置，在当时需要付出极大的结构和增重代价。XB-70 的可动翼尖的后缘长度超过了6米，折叠翼尖驱动机构比较复杂。中央驱动轴作为旋转轴线，为布置的6个驱动铰链提供输入，每一个 Rene 41高温合金驱动铰链都连接到机翼的结构上。2个 Vickers 液压驱动器位于机身内部，用来给连接到每个翼尖的液压驱动系统加压，可在10秒内完成全行程偏转。2套驱动器只有一个泵用于主液压网络，第2个作为发生液压故障情况下的备份，达到增加系统冗余度的目的。然后通过钛合金锁定销确保翼尖在高速下的结构刚性。整个翼尖驱动机构安装在一个煤土整流罩中，该整流罩从机翼前缘到机翼副翼根部覆盖了整个铰链旋转轴线。XB-70 上使用的铰链由多级串联型星齿轮系统构成，减速比可高达32000比1，仅翼尖变速箱的重量估计在840千克，而整个翼尖驱动机构占全机重量的4%，给飞机带来了巨大的结构和重量成本。而且具有讽刺意味的是，在一场为了拍摄空中定妆照而进行的紧密编队飞行中， XB-70A 2号机的翼尖涡流把一架半飞不慎的 F-104N 星式战斗机卷向自己，而发生了空中相撞，2架飞机于加州巴斯托北方的沙漠里坠毁。隐形战机则对翼尖的设计提出了截然不同的需求。F-117 的翼尖设计是隐身压倒气动效率的典型代表，其翼尖呈尖锐的多面体棱角设计，而非传统战机的圆滑过渡。尖锐边缘能将雷达波反射到少数几个固定方向，而非全向散射。翼尖涡流控制不得不让位于隐身，导致诱导阻力较大，飞行品质低下，只能通过低翼载和飞控软件补偿。F-22 则实现了隐身与气动的完美结合，其采用前缘后掠42度、后缘前掠17度的上单翼菱形机翼，气流流经时，后掠的前缘能使气流沿机翼表面的流动更顺畅，延缓气流分离。后掠角改变了气流在机翼上的速度分布，减少了翼尖处上下表面的压力差，从而抑制了翼尖涡流的产生强度。同时，边条产生的涡流有助于干扰和破坏翼尖涡流的形成过程。美国通过 B-2 隐形轰炸机验证了没有垂尾进行亚音速飞行后， NASA 与波音在1990年代联合研制了无尾隐身战斗机技术验证机 X-36， 旨在探索取消传统垂尾和平尾后，如何通过压抑全动翼尖、开列式方向舵推力矢量等创新控制技术实现超机动飞行。初衷虽然很好，不过全动翼尖看起来并未出现在 X-36 上。从翼尖的发展历史来看，翼尖虽然体积不大，但其位于机翼最外侧，对飞行控制的影响极为关键。它不仅影响飞机的气动效率、稳定性、机动性，还与隐身性能和飞行安全密切相关。在6代机时代，由于去除平尾和垂尾，沈飞6代机宽速域下的超机动强烈依赖全动翼尖，其工程难度远超历史上任何一种气动操纵面。沈飞6代机的全动翼尖可能采用了双腕相节铰链系统，其运动形式可以简单类比为蜻蜓的翅膀，能够实现绕展向和弦向双轴偏转。即翼尖可绕机翼从翼根到翼尖的展长方向正负25度旋转，插动时控制滚转，同步时辅助偏航，类似传统副翼功能，但处于翼尖固力臂更长，效率更高。
翼尖也可以绕机翼从前缘到后缘的翼弦方向正负15度旋转，以翘起或者下折控制俯仰或调整升力分布，类似小型全动倾斜垂尾。也是因为处于翼尖，不像传统垂尾易受机身遮蔽，且力臂更是远大于传统垂尾，即便面积较小，仍可提供横向稳定性，提升大迎角气动性能。显然，全动翼尖的作动器需要承受多项载荷，还要确保双轴运动互不干扰。推测采用了稀土永磁电机斜波传动减速器滚珠丝杠作动方案，响应时间小于30毫秒，寿命大于等于10万次循环，相当于20年服役期。这一作动方案是航空领域高精度、高可靠性舵面驱动的核心技术。中国早已在歼20的全动垂尾这一隐身与超机动能力上的关键设计上进行了成熟的工程应用。沈飞全动翼尖可视为歼20全动垂尾技术的横向扩展，两者共享中国航空工业在隐身飞控、材料、气动领域的核心突破。当然，全动翼尖具备更苛刻的多自由度、材料和驱动机构空间占用需求。其中，稀土永磁电机采用铝铁硼稀土永磁材料，提供高强度磁场，磁能积大于等于50兆高奥，无需外部力磁即可驱动转子。为了克服超音速巡航的高温对磁体的影响，铝铁硼磁体表面采用了铝钛复合镀层，耐温性提升至250摄氏度，同时采用晶界扩散技术，使磁体在极端环境下保持稳定性。采用双绕组电机设计，单绕组故障时仍保持50%推力，其响应速度远超 F-22的液压作动机构，维护成本还降低60%。早在1979年6月，我国的稀土电机先锋唐任远教授在沈阳制造出了我国第一台高速高效稀土钴永磁发电机，而西北工业大学的蒋宗荣教授则开创了我国航空稀土永磁电机研究领域的先河。之后，西北工大稀土永磁电机及控制技术研究所首任所长李忠明教授研制了多种稀土永磁电机，更是2次荣立航空部个人1等功。中航发正在测试超导电机，磁体强度再提升3倍，可见稀土永磁电机或超导电机正是中国6代机全电飞控的重要核心部件。飞控系统发送指令后，电机立即以1万至2万每分钟转速高速旋转。斜波传动减速器通过柔轮、钢轮和波发生器的弹性变形，将转速降至100至400每分钟转速，扭矩提升数十倍。同时，重复定位精度小于1弧分0倍系，无空乘误差，也无需润滑油。歼20的全动垂尾可实现30毫秒内满天转正负25度，满足高动态飞行时超机动需求。而 XB-70 的折叠翼尖的行星齿轮减速器则堪称恐龙级的笨重古董。即便对比最先进的美国 F-35战机的斜波减速器，其高频变形易导致柔轮裂纹。中航发则通过激光选区融化技术制造拓扑优化镂空柔轮，减重20%并增强韧性，可承受20G 瞬时过载。沈飞更是在柔轮填充磁流变流体，通过磁场实时改变传动刚度，以适应超音速、跨音速和亚音速时全动翼尖的不同载荷，而传统固定刚性传动难以兼顾。滚珠丝杠则相当于传统的液压缸，当斜波传动减速器驱动丝杠旋转时，滚珠推动螺母沿轴向直线运动，螺母则通过连杆或铰链与翼尖控制面连接，搭配位置传感器实时监测翼尖角度，形成闭环控制，确保微米级重复定位精度。不过，普通滚珠丝杠应用于沈飞6代机的全动翼尖还需要做大量优化。6代机的丝杠采用 TC4 钛合金，减重30%的同时保持同等载荷能力。通过优化滚珠回流路径，在断电时实现机械反向自锁结构，防止翼面因气动载荷意外偏转。同时，针对全动翼尖的弦向上下偏转的载荷的明显差异，丝杠螺纹采用变导程设计，高压侧导程更密，以提升承载能力。
六代机以更高的超音速巡航时，还需要在螺母内部集成微型应变片和温度传感器，根据传感器反馈调整变机扭矩，补偿丝杠因温升导致的 A 米级热变形。为了适应航母舰载，在延误舱内还要完成100万次循环耐久考核。中航的滚珠丝杠测试标准本来就要比国际航空标准严苛，更不要说其还要应用于六代机。全动翼间需承受高频多自由度偏转带来的交变载荷，同时自身不能增加过多重量，所以翼间主体材料也极为苛刻。其采用 T800级以上碳纤维增强复合材料与 TC4、TC21 钛合金的混杂铺层设计，通过自动纤维铺放工艺成型，实现减重30%至40%，还可优化翼间扭转刚度与载荷分布。翼间也是机翼振动模态最敏感的区域，全动翼间需避免与机翼固有频率耦合，必须采用主动颤振抑制技术。在复合材料翼间蒙皮中嵌入分布式光纤布拉格光栅传感器，光纤采用聚酰亚暗涂层，耐温300摄氏度，光纤实时监测应变分布，采样频率达10千赫兹，可检测到0.1 μ 级别的微应变，满足颤振初期预警需求。通过 MEMS 加速度计辅助测量，可识别频率范围5至150赫兹之间的颤振模态。数据通过光纤传输至飞控计算机，然后驱动压电陶瓷做动器，形成闭环颤振抑制。在风洞试验中，可将颤振临界速度提高18%。沈飞六代机全动翼间的颤振抑制技术已经达到工程化应用成熟度。从全动翼间和开裂式阻力舵这两种新型操纵面上，我们就能够一窥成飞六代机和沈飞六代机的定位差异。通常而言，开裂式阻力舵综合引擎效果更佳，但是低速时天航控制效率相对低下，依赖推力矢量补偿，滚转时还需要额外控制面。采用开裂式阻力舵的成飞六代机是绝对的隐身和航程优先，侧重先敌发现、先敌摧毁，机动性需求次要，主要实施一机脱离式的对空、对地和对海战略打击。而沈飞六代机的全动翼间偏转时，对前向 RCS 的影响大于不至于机翼后缘的开裂式阻力舵，但是全动翼间在全速域范围内均十分高效，且具备多模态飞控，一具翼间同时能够充当副翼、襟翼和方向舵的功能。所以沈飞六代机侧重高烈度空战的一线对抗，当然也适合通过航母进行靠前部署。特别是面对势均力敌的对手时，敌方的态势感知能力、隐形能力和防空能力十分强悍，我方未必能够实施有效的穿透型攻击，此时仍然需要发挥六代机的全向隐身和全速域超机动能力进行高烈度制空争夺。所以沈飞六代机的飞控绝对是有史以来最复杂的。关于这点，我们可以从曾经过于超前的 YF-23 上一窥端倪。YF-23 取消了平尾，采用了一对外倾角为50度的宽间距布置的全动 V 尾，完全避开了边条和机翼内侧涡流，能同时提供方向和俯仰两个维度的配平，从而可以给飞机提供额外的俯仰控制力矩。但是这对 V 尾和创新的菱形机翼让飞行控制系统变得十分复杂化。V 尾的方向动作是需要副翼进行姿态补偿的，不能完全独立发挥作用，而俯仰控制又需要和襟翼进行全线分配。大迎角时，V 尾又处于机身的强下洗流和部分机翼下洗流中，控制的非线性气动耦合强度远超 F-22的传统气动布局。虽然诺斯罗普开发了交叉解耦算法，实时解算 V 尾插动对称偏转组合，但对于1990年代的算力来说，极大增大了飞控计算机运算负荷。此外，全动 V 尾的铰链力矩极大，且结构柔性高于传统垂尾，试飞中曾出现跨音速颤振，被迫在飞控中嵌入主动颤振抑制算法，通过加速度传感器反馈实时调整作动器阻尼。所以
尽管 YF-23 在风洞中表现出了60度以上大迎角飞行能力，但是在全部公开试飞的过程中，为了稳妥，没有展示任何大迎角飞行能力，最大迎角也没有超过25度。亚音速机动性方面输给了 YF-22。但是，作为诺斯罗普 YF-23 试飞员，以及后来洛克希德马丁公司 F-22首席试飞员保罗梅斯对此有自己的一手试飞体验。他在后来的采访中称 ，YF-22 和 YF-23 的大迎角能力都相同，均为60度。但由于 YF-23 采用了巧妙的外倾全动臂尾设计，实际上无需推力使量就实现了这一目标。诺斯罗普和麦道这对组合对空战和隐身的理解是超前的。YF-23 的倾斜全动臂尾的确是隐身、超巡与气动创新的里程碑，其设计哲学在6代机时代正被重新审视。毫无疑问，审飞6代机的飞控算法，特别是涉及到高动态飞行环境下的分布式控制面强耦合，必须进行 AI 解算。飞控从响应式升级为预测式，实现从避免失控到主动利用非线性效应的跨越。飞控的典型场景包括起飞时审飞6代机的翼尖对称下偏5至10度，与襟翼矢量推力联动增加升力系数，大幅度降低离地速度。着陆时翼尖不对称偏转，起减速板的作用。亚音速巡航时翼尖微调正负2度，抑制翼尖涡流，降低诱导阻力。滚转时进行插动偏转，比如左翼尖上偏15度，右翼尖下偏15度，替代传统负翼。0.8 至 1.2 马赫的跨音速区间，翼尖前缘自动微上偏1至3度，以延迟激波分离。1.5 马赫以上的超音速巡航时，翼尖对称上偏3至5度，进行配平优化，抵消机头下沉力矩。大迎角机动时，翼尖对称上偏，发挥类似垂尾的作用，提升大迎角下的航向控制能力。风洞实验表明，全动翼尖在60度大弓角阶段时，仍具有良好的偏航控制能力，且其偏转所产生的偏航力矩基本不随侧滑角的改变而变化，提供了大弓角时的可控性及抗尾旋能力。超机动时，全动翼尖偏转的自由度比全动压抑全动垂尾更高，可以同时进行展向和弦向偏转，加之力臂是所有操纵面最长的，与其他操纵面和矢量推力还可进行分布式协同。相信审飞6代机全速域机动性上全面优于第5代战机。翼尖虽小，却是飞行控制系统的瑞士军刀。审飞6代机的全动翼尖技术核心在于材料传感控制的高度融合，通过智能材料实现做动器革命，结合人工智能算法可自主感知流场，预测颤振动态重构，直接跨过了传统气动布局的桎梏。全动翼尖，这不是追赶，而是颠覆空战规则的死神之翼。